大白，大白跟小乖在阳台上玩呢。糖果，爸，去吧，去阳台找小乖他们玩吧。这玩上了，乖乖，小乖来。小乖白天就是不知道钻哪去了，然后晚上就开始兴奋了。哎呦！哟，还咬破我腿呢，这厉害的！你们等小乖长大了，你们就知道谁厉害了。哎呦，差点打两下！哎呦呦！胖虎就想征服这个新来的小成员。羞死啦！跟这么小的猫打架，乖乖！哎呦，还没见小胖虎跟谁打过呢，玩过呢，还挺喜欢它的。哎呦，哎呦，真厉害！再长两个月都打不过了，胖虎羞死啦！打不过，哎呦呦！加油，要起厉害，小乖加油！小乖开心了，这两天可有胖虎跟他玩了。大宝，你就跟小乖玩会儿嘛，大宝。大宝，他太小了，不愿跟他玩儿。哎呦，打上！看你这胖虎叔叔多憨厚呀，那我就玩一会儿就不想跟人家玩儿了。胖虎，你被打败了。好了，这个玩具归你了，把我打败了。